钱我只借一周，到期你们直接查封拍卖我所有抵押的东西。你这是打算让你的丈夫净身出户啊？对，我就是要让他一无所有。他到底做了什么让你这么恨他？因为我的丈夫和他所谓的亲人杀死了刚出生的儿子。是啊，前两天去产检的时候说宝宝特别健康。加油。哎，非常棒。哎，我们往右，小心。非常好。哎呀，真棒。加油。我们再来一遍。好。小心了，我要放手了。家人送到医院就回来找你。我也要去，我们一起去医院。我不行了，青青，那我是加药之前一分钟我还在地里干活呢，你只是摔了一下，真的没事的。但是加药这个伤他拖不去，他必须马上去医院。青青，管不好你的心给我们真的大哥不行。哎呀，你放不他二十几分钟死。加油啊，你看他就跟我没意的，你也想了，拜托给你磕头了，我求求你，我给你磕头。大嫂，这是干什么呀？谢谢，加油就是个孩子，你能不能不要跟他较劲啊？我爷，你们看呀，加油太有东西了，我赶紧走，我不要来不及了。谢谢，你别较劲了，回家等我，我送完加油马上就回来。我是真的，刘翔，我刘翔。大嫂，你这话说的，我大哥走得早，你们孤儿寡母那就是我的责任呢。也不知道许清怎么样了，我得回家看看，有什么事给我打电话。哎，可以，我刚刚跟邻居聊天说看到许清他自己回去了，他没什么事儿，估计就是刚刚生加药的气了吧。大嫂，你也理解一下许清，他是城里长大的，是有点矫情。阿叔陪你去给你拿吗？用力，用力！深呼吸，深呼吸，深呼吸！深呼吸，你出来了！张医生，这男孩已经没有生命体征了，那个女孩的生命体征也很弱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小姐，小姐，你别乱动！小姐，小姐，你别乱动！
点，哎，佳瑶，阿叔给你点了外卖，吃完咱们就早早休息，好不好？阿叔，我要你陪我玩一会儿，就玩一会儿。天天黏着你二叔，你二叔马上就要有宝宝了，以后可不能这么黏着他了。二叔有宝宝了就不喜欢我了？谁说的？佳耀和宝宝二叔都喜欢。叔叔再陪你下一局飞行棋好吧？好。林先生吗？我们这里是二叔，别接电话，我要玩飞行棋。哎，你别挂呀，万一是婶婶打来呢？阿月，这可是陌生电话，那肯定是诈骗获取到你信息了，你可得小心点，这种电话你千万别接。啊，行，我知道了。许清怎么一个电话都没有给我打？二叔，我们开始吧。好，来。许团结，许团结，醒醒！许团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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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醒醒，许团结！许团结。你是救我的孩子，救救我的孩子，救救我的孩子！我们尽力了，幸好这太迟了，要是早到我空中，可能还有希望。我们现在在京城内救你女儿，然后赶紧联系到你家属来签字。放给我，我爱他。徐小姐，您联系上家属了吗？我来签。这个还是您家属签比较好。我老公在来的路上车祸死亡，我没有别的家属，我没有别的家属啊。佩佩，你看看妈妈，看看妈妈。怎么像是亲情的声音？阿月，啊，你看什么呢？刚刚佳耀他一直说饿，真是吵死了。大嫂，我好像听到许静的声音。啊？你是想多了吧？我看你就是太想许沁出现幻听了。你有听到吗？没有啊，刚刚佳瑶一直吵着说饿，我哪能听到呢？哎，你赶紧陪他吃完，把他哄睡着了，不就能回去了吗？二叔，我好饿。你看二叔给你买的。哇，我最喜欢的薯条。二叔带你去吃好不好？好。好。许小姐，你要节哀，孩子我们先给你抱走吧。想要我的，要再给妈妈抱。孩子太小，不好操作，快去找罗主任来帮忙。许小姐，您还是打电话联系一下家属吧。您刚送完产，太遭罪了。谢谢。佳耀就是个孩子，你能不能不要跟他较劲啊？是西北吧，妈妈和贝贝在这陪着。贝贝，我们一起给西西加油。楼上有个重磅通讯处，早产很危险，孩子缺氧，让罗主任上去会诊。好好好。不是，护士，你说什么双胞胎？什么时候来的？叫什么呀？时间了，快走吧！不是，赶紧的，时间不早了，走。
竟然还活着一个，听上去情况很严重，肯定得好多钱吃。不行，我得给佳瑶再要点钱出来。许晴没有给我来电话，是生气了吗？阿月，有个事儿。佳瑶的老师觉得他很适合学编程，你觉得他可以吗？佳瑶要是想学，就让他学。可是学费好贵。没关系，学费我来出，我现在就准备。来，看好了，到三楼。你给我转这么多钱，上个月老家房子盖完，你不是说经济紧张了吗？你哪来那么多钱？这钱啊，是徐庆理财放在我这儿，前几天刚到账，本来是想着生孩子用，但是江耀不是要上学吗？没关系，我过几天就发工资。徐庆知道了会不会生气啊？要是你大哥在就好了。你负担就不会这么重啊，大嫂。没有我大哥，就没有今天的我。你别把这事放心上。再说许沁是一个非常通情达理的女孩子，她不会计较的。佳瑶，你一定要好好学习，将来给弟弟妹妹们做一个好榜样，好不好？好。许小姐，你快联系下家属吧，你女儿现在需要交费。我去找。你可以吗？佳瑶，回去休息吧，不用送叔叔了。刚吃完饭，让他下楼走走，消消食也好。夜里一关门。去吧，二叔，你不要回去。咱们说好了呀，我陪你吃完饭，你让我回去陪婶婶。哼，二叔喜欢婶婶和宝宝。二叔也喜欢你啊。怎么可能？前两天五万理财才到账吧？怎么了？需要帮忙吗？哦，不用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再看一下。静静，你还没有休息啊？静静啊！秦月，静静啊！静静啊！静静，你伤了？你不是死了吗？你怎么还没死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孩子没事不是好事吗？你这么问都干什么？你儿子是没事，我儿子因为他许沁，这佳瑶的样子你是看到了，非常吓人。对呀，我们要是没到医院也不能放心呐。别人的孩子你就这么担心？你自己的孩子，你自己的老婆，你自己的女儿，你担心过吗？可是我真的没想到你会早产呢。你不知道，我都已经躺在地上了。我跟你说我痛，你还说你不知道。
你心里面就只有你的侄子，你有过你的老婆和你的孩子吗？我错了，姐姐，我错了。你原谅我，但是嘉耀，我大哥就这么一个孩子，我不能拿他的性命去赌啊。那你就可以拿你自己儿子的性命去赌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对，你们城里人生孩子是件事，但是你爸不在。我生嘉耀的时候，是我自己一个人走去的正卫生所，我自己一个人。你不要这么挑拨离间了，你现在就把秦明传给你的枪还给我。阿月，钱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现在马上就去问问能不能退。不用，大嫂，我们不着急用钱，但是孩子学习要紧。倩倩，我错了好吗？原谅我行不行？啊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改。但是，你先带我去看看孩子，将来我一定慢慢弥补你，行不行啊？没机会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的儿子。你说错话是不对，但你不能把他想得这么坏。我打死你！你没有爸爸，孩子在家就会犯错呀。不哭，嘉耀不哭啊！以后不许乱说话，要照顾弟弟妹妹，知道吗？啊！倩倩，孩子才七岁啊，你能不能不要跟他一般见识？对不起，青青，嘉耀家长会，大嫂临时有事去不了，你自己产检，我开完家长会去接你。你看，嘴巴好可爱。好看，跟你讲，大嫂给我打电话，说嘉耀明天要参加春游，让我去给他买点吃的。可是宝宝衣服还没选呢。哎呀，没关系，这些都听你的，啊，你回来接你。无论什么情况下，你心里永远都是你的家人最重要。你心疼你侄子，拿你自己的钱去心疼。现在我的钱你还给我，我的钱现在要给我的女儿救命。女儿怎么了？嘉耀，我们不学了。又是骂你，又是咒弟弟妹妹，你没有爸爸，只能靠自己，你知不知道？对不起，倩倩，我大哥是因为我死的，照顾嘉耀是我的责任，你以前都可以理解的，今天是怎么了？秦月，你别说了，我带嘉耀上去，等我下来咱们就去看孩子，走。秦月，我女儿需要救命，你把钱还给我。楚小姐，你还没有缴费吗？你孩子的药开不出来了。秦月，你回来。求求你，我去跟主任申请一下，你先起来，回病房好好休息。嘉耀乖啊，叔叔得去陪弟弟妹妹了啊。二叔，我要你陪着我。嘉耀听话，婶婶和弟弟妹妹也需要叔叔陪啊。大嫂，我先走了啊。阿远，我外卖给许昕点个汤，一会儿送上去。她刚生完孩子，身子虚。谢谢大嫂，今天这事儿你也别往心里去，许昕这是冲我发脾气了。都是一家人，哪有那么多计较的。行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喂，青青，
我到了，你人呢？我回病房陪儿子了。好的，我马上到。妈，许先生了，这一男一女啊，啊，你快来抱大孙子了。哎，好好，我一会儿给你录视频啊，妈。来，哎，妈，我到了，我跟你讲啊。宝贝，过来。孩子的爸爸。FlexTV, an exciting world of trending dramas.